只小狗。哇哦！对，我在拍综艺的现场，然后出来溜两圈。那个卡丁车那个直线。对呀、啊。就是那个地方吗？应该是吧，过去，应该这么转过来就是吧，啊。就是那个地方。啊、嗯。对。咱上次这儿路是崩了的。啊、哦。是不是？对。你去那边逛逛呗。走呗。我这车怎么这么像那条路？过去就是啊，对。原来真的是，好厉害啊。叶子好像花呀，你看一下，是不是？这是怎么长的？长得好好，走吧。奇怪吗？那我来跑一圈，你给我计个时。一、二、三。哦，好嘞。26秒。哎呦，拜拜。